你最该拥有的力量，是能够随时随地放下欲望的能力，是能够静静地坐在一个空房间里，不需要任何外界的刺激，仅仅感受到自己存在的本身就觉得极其圆满的能力。这听起来像是在谈论某种高深的修行，但它实际上是最实用的生活哲学。时间是你最稀缺、最不可再生的资源，而你却在以一个固定的价格将其批发抛售。你不敢停下来，因为一旦停下来，你的收入就会瞬间断绝。这种对失去安全感的恐惧，把你死死地钉在了这台永无止境的跑步机上。你最该拥有的力量，其实是跳出这种仓鼠轮的勇气，去认清财富与金钱的本质区别。金钱只是我们用来转换时间的一种社会契约，是社会用来衡量你创造了多少价值的记账方式，而财富是在你睡觉时依然能为你赚钱的资产。财富是运行在服务器上的代码，是你在互联网上创造的媒体内容，是可以为你带来源源不断现金流的企业股权。你不敢面对自己没有资产的现实，所以你用战术上的极度勤奋来掩盖战略上的极度懒惰。你需要明白，如果你不拥有企业的股权或者某种形式的杠杆，你的努力就像是在沙滩上建城堡，一场名为经济周期的海浪拍过来，就什么都不剩了。你不敢去追求这种所有权，因为这意味着你要承担失败的风险，意味着你要彻底走出那个为你遮风挡雨但也限制你生长的企业保护伞。让我给你讲讲阿亮的故事。阿亮曾经也是你最熟悉的同路人，他是一家顶级咨询公司的高级战略顾问，外表光鲜亮丽。他拿着令人羡慕的高薪，出差只坐商务舱，住5星级酒店。他的名片上印着闪闪发光的头衔，在所有人眼里，他都是社会精英的典范。但是阿亮每天都在被深深的焦虑所折磨，他害怕被更年轻、体力更好、思维更敏捷的名校毕业生取代。他每天晚上都要熬夜修改 PPT， 不是因为他觉得那些商业模型真的能改变世界，而是因为他害怕在合伙人的评估中落后。阿亮不敢面对的是，他所掌握的所谓高级咨询技能，虽然现在看起来很值钱，但本质上依然是一种可以被广泛教授的标准化技能。只要是能被标准化的东西，最终都会被商品化，或者被人工智能所替代。他的高收入并没有转化为真正的财富，而是变成了为了维持那种精英生活方式的沉重开销。他被困在了一个名为地位游戏的零和博弈中。在这个游戏里，为了让阿亮显得地位尊贵，就必须有人地位低下。这是一种古老而残酷的丛林法则。直到有一天，改变阿亮命运的转折点到来了。那不是什么戏剧性的顿悟，而是一个极其残酷的现实冲击。带领阿亮入行，在公司辛勤工作了20年的资深合伙人，因为一次公司内部的权力斗争和业绩波动，被高层毫不留情地辞退了。在那一刻，阿亮看着那位曾经意气风发的导师抱着纸箱走出办公大楼落寞的背影，他长久以来建立的职业信仰彻底崩塌了。他终于被迫面对了自己一直不敢面对的恐惧。如果不拥有资产，无论你的职位多高，你永远只是一个随时可以被替换的高级工具。在这个极其痛苦的幻灭期里，阿亮不得不去寻找自己真正应该拥有的力量。他开始审视自己，剥去咨询顾问这层皮，他到底是谁？他发现自己从小就对行为心理学和极简主义设计有着近乎痴迷的热爱。他总是能敏锐地察觉到人们在消费决策中那些非理性的心理冲动，并且喜欢用极其简单的视觉语言把复杂的概念表达出来。但在过去，他一直觉得这些只是不务正业的业余爱好，不敢把它们当作事业。因为社会告诉他，做宏观商业分析，写几百页的商业计划书才是最稳妥、最体面的赚钱方式。这正是你不敢面对的第二样东西，你自己的独特性。我们从小接受的教育，都在试图把我们塑造成标准化的产品，去适应工业化时代的生产线。你被教导要合群，要表现得专业，要隐藏起你那些古怪的爱好和与众不同的思维方式。你害怕被别人看作异类，
所以你努力让自己变得和大家一样。你认为只有这样，你才能在社会中安全地生存下去。但你完全忽略了一个最核心的商业逻辑。在这个信息极度丰富、连接极度发达的时代，没有任何人可以通过模仿别人来获得真正的巨大成功。你不敢面对的那个最真实，甚至有点古怪的自我，正是你最强大的商业护城河。这种力量叫做专属知识。专属知识不是你在大学里通过标准化考试学来的东西，因为如果别人也可以通过上同样的课、考同样的试来掌握这些知识，那么别人就可以随时随地取代你。专属知识是你从小就展现出来的倾向，是你不需要刻意努力就能比别人做得更好的事情，是你真正的好奇心所在。它对你来说就像是玩耍，但在别人看来却是在艰苦的工作。对于阿亮来说，他的专属知识就是他结合了行为心理学洞察、极简设计美学和商业变现能力的独特视角。这种综合能力是无法在任何一所商学院里被批量生产出来的。你不敢去挖掘自己的专属知识，因为这需要你对自己进行极其残酷的诚实剖析。你需要承认，有些事情你即使拼尽全力也做不好，而有些事情你虽然觉得轻松，但在别人看来却毫无价值。你害怕，如果把你热爱的事情作为事业，你会失去它带来的纯粹快乐，或者你害怕根本没有人愿意为你那奇奇怪怪的热爱买单。但是，逃避寻找专属知识的代价是惨痛的。这意味着你将永远在一个零和游戏中与其他人疯狂内卷。你会发现生活就是一场不断竞争的绞肉机。你要比同事起得更早，走得更晚。你的生活质量完全取决于你比别人多付出了多少汗水和寿命。而当你运用专属知识去创造价值时，你就跳出了这个陷阱，进入了一个正和游戏。你不再与任何人竞争，因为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在做你这件事上能比你做得更好。当你能够做到完全的真实和独特时，竞争就不存在了。你最该拥有的力量，就是做自己的勇气。因为成为你自己，是你在这个世界上唯一不可能被打败的绝对领域。阿亮最终做出了一个艰难的决定，他辞去了那份令人艳羡的工作，不再按小时出售自己的时间。他开始在网络上用自己的真名发布关于消费者心理学与产品设计的深度分析，并尝试开发一款基于这些理念的小型软件工具。一开始没有人关注他，他感到了前所未有的挫败感和赤裸感。在大型咨询公司里，如果一个项目搞砸了，那是团队的责任，是市场环境不好，是客户不配合。但在互联网上，用自己的名字发布内容和产品，如果被嘲笑、被忽略、被批评，那种失败感是100%属于自己的，没有任何借口可以缓冲。这就是你不敢面对的第三样东西，以个人名义承担绝对的责任。你习惯了躲在公司的标志后面，习惯了用团队这个词来稀释个人的风险。你害怕如果完全凭借自己的判断去做事，一旦失败，就会被千夫所指，就会被贴上无能的标签。你的虚荣心和自尊心无法承受这种打击，但是你不敢面对的这种责任感，恰恰是获取社会信任和巨大杠杆的唯一途径。在这个世界上，想要获得超额的财富回报，你必须愿意在自己的名字下承担下行风险。当你把自己的名字放在最前面，当你愿意公开说出这是我的决定，我为最终的结果负全部责任时，社会才会给你相应的回报。社会会以责任、所有权和杠杆的形式，丰厚地奖励那些愿意承担风险的人。如果阿亮一直躲在匿名或者公司的背后，他就永远无法建立起属于自己的个人品牌资产。阿亮咬牙坚持了下来，他没有迎合大众的口味去制造焦虑，也没有追逐短期的流量密码，而是只专注于他自己真正痴迷的那个交叉领域。随着时间的推移，他的真诚，他极其独特的视角和深刻的洞察力吸引了一批极其忠实的受众。在这个过程中，他掌握了你不敢面对的第四种力量——杠杆。以前，阿亮的杠杆是劳动力，他依靠手底下的初级分析师帮他找数据或者是资本。
他依靠公司庞大的预算去推进项目，但这两种杠杆都需要得到别人的许可。你必须说服别人跟随你，或者说服别人给你钱。而现在，阿亮使用的是这个时代最强大的无需许可的杠杆——代码和媒体。写一篇文章，录一期播客，写一段软件代码，编辑成本几乎为零。你可以一边睡觉，一边让这些杠杆为你工作。它的受众可以是10个人，也可以是100万人。你害怕去撬动杠杆，因为杠杆会无限放大你的判断力。如果没有杠杆，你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损失可能只是你几天的工资，但在巨大的杠杆下，一个错误的决定可能会带来灾难性的声誉毁坏和财务损失。所以你选择了退缩，选择了不去做决策，只去做安全的执行。你觉得这样最安稳，但这也意味着你主动放弃了获得指数级增长的机会。你用平庸的安稳买断了自己爆发的可能。有了专属知识，勇于承担责任，并运用了代码和媒体的杠杆，阿亮的软件工具和付费社区迎来了爆发式的增长。他不再需要每天工作10几个小时，他的资产在云端日夜不停地为他创造着现金流。他终于获得了他曾经以为只有在幻梦中才能拥有的财富和时间自由。但故事到这里并没有结束，让我们往更深、更本质的层面探寻。因为哪怕你掌握了财富的密码，如果你没有解决内心的那个黑洞，你依然会是一个痛苦的人。这就引出了你最极力回避的真相，你不敢面对的第5样东西，你的孤独和大脑里那永无休止的噪音。为什么我们现代人一刻也离不开手机？为什么我们在排队等咖啡的短短几分钟里，都要迫不及待地掏出手机刷新社交媒体？为什么我们在睡觉前必须要听着播客或者看着视频才能入眠？因为我们极其害怕和自己的思想单独相处。你不敢面对自己的内心，因为一旦外界的刺激停止，你大脑里的那个永不休止的声音就会开始折磨你。它会无情地提醒你过去的遗憾，它会向你描绘未来的种种焦虑，它会不断地对你进行评判，告诉你你不够好，不够聪明，不够成功。你的同龄人已经把你远远抛在身后。为了逃避这种内心的激烈冲突，你用各种外在的成就、疯狂的物质消费和廉价的虚拟娱乐来麻醉自己。你以为只要你赚到了足够多的钱，买到了那辆心仪已久的豪车，住进了那个宽敞的大房子，找到了一个完美的伴侣，你就会感到幸福。这是一个由消费主义和人类基因共同编织的巨大谎言。你把幸福的控制权交给了外部世界，交给了那些你根本无法完全掌控的事物。你不敢面对的真相是，幸福并不是一种外部状态的达成，并不是当你填满所有欲望时就能获得的奖品。幸福是一种你必须主动学习和练习的技能，是一种可以通过消除欲望来获得的内心平和。欲望本质上是你和自己签订的一份契约，这份契约规定，直到你得到你想要的东西之前，你都会一直让自己处于不快乐、不满足的状态。你敢不敢面对这样一个残酷的事实？你现在所拥有的一切，无论是工作、伴侣还是物质，曾经都是你梦寐以求的。但一旦你得到了它们，你的大脑立刻就适应了这种新的基准线，并迅速将目标转移到了下一个未满足的欲望上。这就是为什么那些你看似拥有了一切的人，依然会感到深刻的痛苦和空虚。真正的力量，你最该拥有的力量，是能够随时随地放下欲望的能力，是能够静静地坐在一个空无一物的房间里，不需要任何外界的刺激，仅仅感受到自己呼吸的起伏，感受到自己存在的本身，就觉得极其圆满的能力。这听起来像是在谈论某种高深莫测的宗教修行，但它实际上是最务实、最硬核的生活哲学。如果你不能学会如何管理你的思想，如果你不能把你的大脑从一个严厉的监工变成一个顺从的仆人，那么无论你拥有多少财富，你都只是一个被困在镀金牢笼里的囚徒。你不敢面对冥想，你觉得那是浪费时间，
你觉得那是那些无所事事的人才干的无聊事，或者你尝试了一两次，发现闭上眼睛后，脑子里的思绪像狂暴的野马一样将你撕扯得更加痛苦，于是你立刻放弃了。但这就像是你身体里有一个不断流血的溃疡，你不想着去切开它、治愈它，而是不停地在外面套上更华丽的衣服来遮盖血迹。冥想的真正目的不是为了让你变成一块没有感情的木头，也不是为了追求某种虚无缥缈的狂喜状态，而是为了让你能够清晰地看到自己思想的运作机制。当你闭上眼睛，你会看到你的思想像疯狂的猴子一样在树枝间跳跃。你不要去压抑它们，不要去和它们对抗，而是去观察它们。随着时间的推移，你会迎来一个极其震撼的顿悟时刻。你会发现，那些让你痛苦、让你焦虑、让你自我怀疑的想法，并不等同于你本身。它们只是一堆大脑根据过去的经验产生的数据流。当你能够把自己从这些想法中剥离出来，作为一旁观者去审视它们时，你就获得了真正的自由。你将不再被外界的评价所左右，不再被无谓的恐惧所支配。你可以选择忽略那些负面的声音，让内心归于极度的平静。现在，让我们睁开眼睛，看看你所身处的这个真实世界。时代的车轮正在以一种极其狂野甚至暴力的速度向前滚动。过去那种通过努力学习获得一个名校文凭，然后进入一家好公司安稳工作到退休的线性人生剧本，已经被彻底撕碎并扔进了历史的垃圾堆。我们正处在一个人工智能和技术杠杆呈现指数级爆发的起点时刻。在这个时代，如果你依然坚持做那些可以被明确定义、可以被写成流程手册的工作，如果你依然拒绝建立自己的判断力和专属知识，你就是在主动选择被系统淘汰。算法不需要休息，机器不需要缴纳社保，人工智能的代码在一瞬间就能完成你熬夜一周的工作量，而且错误率几乎为零。结合当前的经济环境，大厂的裁员潮一波接着一波，传统的职场晋升通道正在迅速收窄。你不敢面对这种时代的巨变，你本能地感到恐慌。你希望有什么外部力量能出来踩一脚刹车，保护你现有的饭碗，但这只是一种极其无用的自欺欺人。你必须清醒地意识到，这个看似充满威胁和不确定性的时代，恰恰是给予那些敢于直面自我、敢于运用杠杆的人最丰厚回报的黄金时代。因为机器和 AI 能代替所有的执行劳动和常规计算，但它们永远无法替代人类的判断力。它们无法替代基于你个人独特人生经历而产生的直觉，无法代替你在特定领域深耕多年形成的专属知识。它们无法代替你在面对未知时展现出的那种脆弱却真实的个人魅力。它们更无法代替你用自己的名字去承担风险的那份勇气。那些你不敢面对的恐惧，就像是一扇扇紧闭的铁门，你的潜意识在这个门上画满了可怕的怪物，警告你千万不要推开，推开就会万劫不复。但我要告诉你，门后并没有吃人的野兽，门后是你一直渴望却从未真正触碰过的自由。当你推开第一扇门，直面你对失去固定薪水的恐惧时，你将获得理解杠杆和复利的力量。你将学会如何让财富为你工作，而不是你为生存拼命。当你推开第二扇门，直面你对暴露真实的自己的恐惧时，你将挖掘出你无可替代的专属知识，彻底退出内卷的零和游戏，进入创造巨大价值的正和游戏。当你推开第三扇门，直面你对失败和承担责任的恐惧时，你将获得极高的社会信任和话语权。你的名字将成为你在这个世界上最有价值的资产。当你推开第四扇门，直面你内心的噪音和孤独时，你将学会如何切断欲望的锁链，获得不依赖于任何外部条件的绝对平和与幸福。生活绝对不是一场需要你不断去解题、去迎合标准答案的考试，它是一面巨大而清澈的镜子。你所感受到的一切阻力，所有的焦虑和深夜里的辗转反侧，都是这面镜子反射出来的你的盲区和软肋。当你试图通过忙碌、通过娱乐来逃避它们时，
你只是在逃避你自己潜力的最核心。每一次你感到害怕，每一次你本能的想要退缩回到那个让你感到窒息但却熟悉的舒适区，那都是一个无比明确的信号。这个信号在极其大声地告诉你，这里有未开发的金矿，这里有你需要跨越的障碍，这里藏着你进化的契机。不要去做那些容易的事，因为所有人都在做容易的事。容易的道路上挤满了平庸的灵魂。去选择那些让你感到有些胃部痉挛的艰难对话，去选择那些如果失败了会让你感到极其尴尬的个人项目，去选择在喧嚣中闭上眼睛与自己的恐惧正面对峙。你根本不需要一整套复杂到无法执行的10年计划来改变人生，你需要的只是在下一个十字路口，当那个熟悉的恐惧感再次升起时，停下来，深呼吸，不要转身跑回那个你讨厌的舒适区，而是死死地盯着那个恐惧，承认它的存在，承认你的软弱，然后带着这种恐惧坚定地往前迈出一步。这绝对不容易，它需要你极其痛苦地褪去多年来精心构建的伪装，打破你引以为傲但一文不值的虚荣心。但只要你愿意开始，只要你愿意勇敢地面对那些你一直不敢面对的东西，你会震惊地发现，你所需要的一切力量、智慧和勇气，其实一直都在你自己的身体里，静静地等待着被你唤醒。当你能够做到对生活极其坦诚，对自己极其坦诚时，这个世界的运行规则对你来说就会变得像水晶一样透明。你会发现赚钱真的只是一门可以通过练习掌握的技能，而不是某种神秘的运气或者命运的恩赐。你会发现内心的宁静是你可以通过每一天的微小选择和思维训练来积累的复利。你将不再是一个随波逐流、抱怨环境的受害者，而是一个掌握了自己命运方向盘的真正创造者。在当下这个充斥着碎片化垃圾信息、普遍的社会焦虑和 AI 自动化巨浪的时代，保持清醒的独立思考比人类历史上任何时候都更加艰难，但也因此具有了前所未有的极高价值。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像一把刀一样，精准地切开了你内心深处那个一直被隐藏、被逃避的角落，如果你不想再做时代的牺牲品，而是想在这个快速迭代的世界里找到属于你自己的专属知识和财富杠杆，请务必点赞这篇内容，订阅频道，并开启小铃铛，确保你不会错过未来每一次思维的升级。在评论区告诉我，结合你现在的处境，你此刻最不敢面对，但内心深处无比清楚自己必须去面对的一件事究竟是什么。不要逃避，写下来就是你夺回控制权的第一步。让我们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却也充满无限可能的世界里，一起通过直面最真实的自我，构建属于我们自己的绝对财富与终极的内心自由。